你有沒有想過，你眼中那個所謂的穩定盈利的世界，可能只是一個為了掩蓋屠刀而精心設計的巨大的假象？著名的風險管理學家納西姆·塔勒布曾經提出過一個極其殘酷的火雞理論，這個理論完美地解釋了為什麼大多數投資者都會死在黎明前。想象一下，你是一隻被飼養的火雞，從你破殼而出的第一天開始，每天早上8點都會有一個仁慈的人類準時出現，給你帶來充足的食物和水。如果你是一隻喜歡做數據分析的火雞，你会建立一個完美的數學模型。隨着時間的推移，人類对你的關愛指數是穩定上升的，你的生活質量是線性增長的，你的安全感在第100天達到了頂峰，在第200天变成了不可動搖的信仰。你会嘲笑那些擔心意外的同伴是杞人憂天，因為過去的所有數據都證明了你是安全的，你是被愛的，你是天選之子。直到感恩節的前一天，那個仁慈的人確實來了，但他手裡拿的不是飼料，而是一把磨得鋒利的刀。這個故事最恐怖的地方在於，火雞對未來的信心是在它被宰殺的前一刻達到最高值的，因為在那個时刻，它擁有最多的歷史數据來證明它是安全的。現在的資本市场像极了感恩節前一天的養殖場，所有的 K 線都在上漲，所有的情緒都在高亢，所有的聲音都在高呼新时代來了。我們不僅忘記了風險，我們甚至開始嘲笑風險。我們拿着過去1年的上漲曲線來證明未來10年也會上漲，這在邏輯學上叫歸納法謬誤，在金融學上叫毀滅的前奏。我今天錄這個視頻不是為了制造焦慮，焦慮是廉價的毫無價值的情緒，我是來帶你做一次深度的認知解剖。我們要像法醫一樣剖開這層繁榮的表皮，看看下面的肌理是不是已經壞死。如果在接下來的20分鐘裡，你能聽懂我要講的3個財富黑洞和2個數學鐵律，那麼無論感恩節那天什麼時候到來，你或許能從餐桌上的火雞變成餐桌旁的食客。我們要拆解的第一個致命陷阱是關於流動性的彌天大謊，也就是大家都忽略的出口狹窄問題。你現在打開你的交易軟件，看着賬戶裡那串紅色的數字，你以為那是錢嗎？不，那不是錢，那是未兌現的幻覺。很多人根本不懂什麼是價格，價格不僅僅是買賣雙方達成的共識，價格更是邊際交易的產物。什麼意思？假如一家公司市值100億，並不代表這家公司真的裡面塞滿了100億的現金，它只代表最後的一筆幾千塊錢的交易是按照這個估值成交的。如果把股市比作一個擁擠的電影院，大家正沉浸在精彩的劇情中，屏幕上播放着財富自由的美夢，所有人都在鼓掌，都在狂歡。但是請你回頭看一眼，這個容納了上萬人的劇場，它的安全出口只有原本那麼寬，甚至因為大家都擠在門口想進來，出口已經被堵死了一半。這就是流動性錯覺。在牛市裡，每個人都是買家，資金源源不斷地湧入，就像大家都坐在座位上安安靜靜地看電影。這時候你覺得想出去隨時都能出去。但是市場是一個極其敏感的混沌系統，當所有人都持有資產，當連最不關心股票的街邊大媽都滿倉的時候，意味着潛在的買盤已經徹底枯竭了。這時候劇場裡只要有一絲燒焦的味道，可能是一個不及預期的財報，可能是一個通脹數據的反彈，甚至可能只是一個毫無根据的謠言，只要有前面的一排人突然站起來往外跑，恐慌就会像海嘯一樣瞬間傳導到最後一排。這時候你會發現，那個你在 K 線上看到的價格瞬間消失了，因為根本沒有人接盤，買1、買2、買3全是空的。原本100塊的股票，你掛90沒人要，掛80没人要，最後可能在50塊才能成交。這就是為什麼大崩盤往往是斷崖式的，因為流動性不是逐漸減少的，它是在某一刻突然蒸發的。你以為你可以哪怕少賺點也能跑掉？不，當災難發生時，你連門把手都摸不到，你只能眼睜睜地看着賬戶裡的財富像冰塊一樣融化，而這一切的根源就是你誤把賬面富貴當成了真實財富，忽視了那個至關重要的變量：誰來做你的對手盤？接下來我們要進入一個更殘酷的領域，那就是對槓桿的數學審判。我知道，在這個充滿暴富神話的時代，拒絕槓桿聽起來像是懦夫的宣言。很多人會反駁我說，
不加槓桿怎麼跨越階層？富貴險中求，愛拼才會贏。這種話聽起來很熱血，但在概率論和便利性的視角下，這就是純粹的自殺宣言。我們要引入一個非常關鍵的概念，叫做便利性。簡單來說，如果一個策略在長期執行中有任何由於爆倉導致歸零的可能性，那麼無論它中間的收益率有多高，它最終的期望值都趨向於零。讓我們來算一筆很多人一輩子都算不明白的賬。假設你有100萬本金，你覺得市場好，你上了2倍槓桿，也就是借了100万，總共200万資產。市場漲了 50%， 你的資產變成300萬，還掉100萬借款，你淨賺100萬，本金翻倍，收益率 100%， 你覺得自己簡直是巴菲特2世。但是請注意，金融市場的不對稱性就在這裡，虧損的殺傷力遠遠大於盈利的建設力。如果在接下來的波動中，市場跌了 50%， 這在泡沫破裂期是家常便飯，你的300万資產會瞬間變成150萬。這時候你還掉借來的100萬，假設券商還沒強平你，你只剩下50萬。你看，市場漲了 50%， 又跌了 50%， 指數回到了原點，但你的本金卻從200萬巔峰值變成了50万。你實際上已經虧損了 75% 的巔峰財富。更可怕的是，如果市場跌幅稍微再深一點，達到 33%， 對於3倍槓桿的人來說，就是直接歸零。這就是槓桿最惡毒的地方，它剝奪了你等待的權利，它把時間變成了你的敵人。不加槓桿的時候，被套了你可以裝死，可以依靠企業的分紅和長期的經濟增長來抹平波動，因為時間是站在你這邊的。但是，一旦你加了槓桿，任何一個微小的波动都被放大了数倍。你必須在每一分每一秒都保持正確。只要有一次，在漫長的投資生涯中，黑天鵝事件發生的那一次是必然會到來的。只要有那一次輪子打滑，你就會連人帶車摔下懸崖，摔得粉身碎骨。在金融市场，活得久比跑得快重要10000倍，而槓桿就是那個讓你跑得飛快，然後突然心臟驟停的興奮劑。請記住，所有的暴富神話，如果它是建立在槓桿之上的，那它就不是神話，它只是一個在俄羅斯輪盤賭中連續扣動了5次扳機還沒有死的幸運。而只要它繼續留在桌上，第6槍一定會響。物理定律不會因為他的運氣好而失效。第3個我們要摧毀的幻想是關於估值的新敘事。每一輪泡沫的頂峰都會誕生一套全新的理論，用來解釋為什麼那些並不賺錢的公司值那麼多錢。1929年，人們說股市進入了永久性的高地。2000年，人們說互联網改變了一切，盈利不重要，眼球和点擊率才是新的貨幣。今天，或許你聽到的是 AI 重塑人類，傳統的市盈率 PE 已經失效了，我們要看市夢率。這在心理學上叫敘事謬誤。人類的大腦極度厭惡隨機性和無法解釋的現象，為了給瘋狂的貪婪找一個合理的借口，我們會編造一個宏大的故事，並讓自己深信不疑。但是，無論科技如何進步，無論商業模式如何迭代，金融的萬有引力定律，也就是均值回歸，永遠不會缺席。在我們進一步探索之前，我們有一個激动人心的消息要告訴大家，我們已經開通會員功能了。現在，您可以加入我们的會員大家庭，享受會員專屬影片和更多獨家內容。別忘了關注才知道，並點擊小鈴鐺，我們將繼續揭示更多關於金錢的真相，助你迅速實現財務自由。你可以想象，價格是一隻被情緒拉扯的橡皮筋，而基本面是釘在牆上的釘子。在短期內，瘋狂的情緒、充沛的流動性可以把橡皮筋拉得無限長，長到讓你看不見釘子在哪裡。但是，橡皮筋拉得越長，積蓄的反彈勢能就越恐怖。一旦外力撤去，比如流動性收緊或者情緒逆轉，價格會以一種毀滅性的速度彈回基本面，甚至會因為慣性砸穿地板。如果你以100倍的市盈率買入一家公司，意味着假設這家公司未來每年的利潤都全部拿來分紅，你需要100年才能回本。100年啊，
那時候你的骨灰都涼透了。有人會說它會高增長啊。好，我們做個簡單的算術，假設這家公司未來10年每年都能保持25%的淨利潤增長，這在商業史上已經是奇蹟級別的表現了。即便如此，10年後它的市盈率回歸到正常的20倍，你的投資回報率可能也僅僅是勉強跑贏通脹，因為你現在的買入價格已經透支了它未來幾十年的所有好消息。一旦它有1年增長不及預期，哪怕只是從增長50%變成了增長30%，市場就會立刻用腳投票，股價腰斬是起步價。所以，當有人告訴你貴有貴的道理，好公司不看估值的時候，請保持絕對的警惕，因為在泡沫中，最貴的資產往往是最大的毒药。沒有什麼資產是核心資產到可以無視價格的，價格本身就是風險的度量衡。除了數學和機制，我們最後必須談談人性中最陰暗也最容易导致破產的心理機制——嫉妒。查理·芒格曾經說過，驅動這個世界的不是貪婪，而是嫉妒。在泡沫期，最讓你痛苦的不是你沒賺到錢，而是你那個智商不如你、能力不如你，甚至平時你根本看不起的鄰居或同事，因為買了一個你看不上的垃圾幣或者妖股，突然換了豪車，還在你面前炫耀。這種心理衝擊是巨大的，它會瞬間摧毀你建立多年的理性防線。你會開始自我懷疑，是不是我太保守了？是不是我老了，跟不上時代了？是不是真的像他們說的那樣，勞動致富已經過時了？這種焦慮感會像毒蟲一樣啃噬你的內心，最終驅使你在泡沫的最頂端，把你辛苦積攢的血汗錢，甚至是原本打算用來養老、教育的錢，一股腦地扔進那個你根本看不懂的賭場裡。這就是博傻遊戲的高潮階段。你買入不是因為你覺得它值這個錢，而是因為你害怕被群體拋棄，你害怕成為那個唯一的傻瓜。但諷刺的是，正是这種害怕成為傻瓜的恐懼，讓你變成了最後的最大的傻瓜。當你的理髮師、出租車司機，甚至連路邊賣菜的大嬸都在熱烈討論某個投資機會時，這不僅僅是一個社會現象，這是一個精準的賣出信號。因為這意味着社會上所有可能的閒散資金都已經進場了，所有的貪婪都已經被調動起來了。由於邊際買家的枯竭，市場已經處於搖搖欲墜的懸崖邊緣。這時候，任何理性的投資者都應該感到脊背發涼，而不是熱血沸騰。記住，投資是一場反人性的修行。當所有人都瘋狂時，保持清醒不僅僅是一種美德，更是一種生存技能。說了這麼多，我知道屏幕前的你可能依然心存僥倖，覺得我就玩玩，賺一把就跑。但是歷史無數次證明，沒人能在雪崩發生時優雅地離場，大家都是在泥石流中狼狽逃竄。所以，如果不想在下一次大洗牌中成為被收割的那個，請務必聽進這幾條最後的生存建議，這每一條都是用無數破產者的血淚總結出來的。第一，無條件降槓桿。立刻馬上檢查你的賬戶，如果你持有任何融資融券、期權合約或者是借貸投資，不管你現在的浮盈有多少，先把本金和利潤取出來，還清債務。在危機前夜，每一分錢的債務都是定時炸彈。你要確保，即使明天市場開盤暴跌50%，你依然能安穩地睡着覺，這叫壓力測試。過不了這一關，你就沒有資格談投資。第二，做極簡主義的清理。打開你的持倉列表，問自己一個問題：我能不能用3句話給一個完全不懂金融的80歲老太太解釋清楚這家公司是怎麼賺到真金白銀的？如果你需要用到生態化反、去中心化、算力租赁這些花裡胡哨的名詞才能解釋，或者你自己都說不清楚它的利潤來源，那麼請毫不猶豫地賣掉它。在退潮的時候，只有那些業務簡單、現金流強勁的硬資產才能成為你的諾亞方舟，而那些靠 PPT 和故事堆砌起來的空中樓閣會摔得粉碎。第三，重新定義現金。很多人被通脹洗腦，覺得持有現金是傻瓜行為，是在坐視資產貶值。這是典型的窮人思維。在泡沫破裂、危機爆發的特殊時期，
現金不是廢紙，現金是至高無上的看漲期權，它是你在這個充滿不確定性的世界裡唯一的自由選擇權。當崩盤真正來臨，滿地都是帶血的籌碼，那些加了槓桿的富豪在排隊跳樓，那些優質的核心資產被打折到1折出售時，只有手握現金的你能像皇帝一樣走進市場，從容地撿起那些被恐慌拋棄的鑽石。這才是階級躍遷的真正秘密，不在泡沫中比誰跑得快，而在廢墟上比誰子彈多。投資不是一場短跑，也不是一場狂歡派对，它是一場漫長的孤獨的狩獵。在這個殘酷的生態系統裡，笑到最後的往往不是那些最聰明的人，也不是那些最勇敢的人，而是那些最像鱷魚的人。鱷魚大部分時間都一動不动地趴在水底，忍受着寂寞，忍受着飢餓，忍受着无聊。他们在等待那個獵物放鬆警惕，露出破綻的瞬間，然後一擊必殺。現在的市場到處都是狂歡的猴子，到處都是盲目奔跑的角馬，而你要做的不是加入他們，不是去搶那一口快要腐爛的肉，而是潛伏下來，保護好你的本金，磨練你的耐心。不要試圖去賺市場上的最後一個銅板，因為那個銅板通常是通電的。當大浪淘沙之後，當喧囂歸於死寂，我希望看到站在岸上毫髮無損，並且手裡握着獵物的人是你。請記住，在這個市場裡活下來就是最高的造詣。關注我，我是才知道，帶你解鎖更多金錢的真相。